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市场现在最恐惧的词是什么？毫无疑问是关税。自从川普重返白宫的风声不断，全球投资人都在担忧，如果川普真的兑现他那 10% 甚至是更高的全球普遍关税，那通膨会不会卷土重来？美股的牛市会不会就此终结？但就在市场一片风声鹤唳的时候，野村证券发布了一份极具震撼力的研究报告，标题直接点出了一个让大家意想不到的真相。川普政府最新的关税动作，与其说是升级，不如说是连续性的体现。野村证券认为，这次关税的调整其实藏着大量的细节和缓冲，甚至在某种程度上，这可能是美股市场的一颗定心丸。如果你的投资决策还停留在关税等于贸易战等于利空这种简单的逻辑里，那么你很有可能完全解读错了这次市场的风向球。今天我们就要来深度拆解野村证券这份报告，看看在看似强硬的关税手段下，川普政府到底在玩什么样的筹码游戏。野村证券在报告中提出核心观点，川普政府最新关税政策本质上是以301条款取代即将到期的122条款。虽然表面上看似对60个贸易伙伴加征 10% 至 12.5% 关税，市场容易解读为贸易战升级，但野村认为这并非激进转向，而是政策延续与制度修正。根据估算，此次措施只会让美国平均有效关税率从目前约 7% 小幅提升至 8% 左右，增加约1个百分点，符合野村长期预期的 8% 至 9% 终端区间。因此，这更像市场提前消化的预演，而非突发性冲击。野村指出，川普政府选择301条款，反映其在法律策略上的调整。相比容易遭遇司法挑战的全面行政命令，301条款具备更成熟的法律基础，有助于确保关税政策持续推进。报告中特别强调缓冲机制，虽然名义税率提高，但政府同步扩大豁免清单，每年涉及约400亿美元进口额，涵盖消费品、食品、咖啡、糖及艺术品等。这显示川普政府并非无限制提高关税，而是在美国优先与控制通膨之间寻找平衡。毕竟食品与民生价格直接影响选民感受，因此政府仍会避免关税造成新一轮物价压力。从贸易伙伴来看，欧盟、台湾、日本、韩国及瑞士等主要经济体也获得一定程度的调整空间。欧盟与台湾的301条款加上原有最惠国待遇税率后，总负担限制在 10% 以内，日本、韩国与瑞士则约为 12.5%。由于部分原有税率会被抵消，实际新增成本低于市场表面解读。对台湾等高科技出口国而言，这意味着供应链优势仍具议价能力。报告也提醒市场不要忽略加拿大与墨西哥的讯号。虽然美墨加协定商品目前仍享豁免，但美国针对加拿大提出高达 50% 的338条款关税，涵盖汽车、酒精及乳制品。不过野村认为这更像谈判工具，因相关措施直到2026年才可能生效，主要目的是为 USMCA 重新谈判增加筹码，而非立即破坏北美供应链。此外，美国正在调查16个地区与国家的产能过剩问题，但野村认为这不太可能使有效关税率突破 8% 至 9% 区间。因此，联准会也不必因关税而突然转向极度鹰派。市场真正担心的并非关税本身，而是超出预期的关税。对投资人而言，野村的分析提供另一种视角。当市场因关税新闻全面抛售时，真正受到豁免或具备供应链优势的企业反而可能出现布局机会。尤其台湾、日本在半导体与高阶制造领域的重要性，使其在新关税体系中仍保有谈判空间。总体而言，川普新关税政策更像是一套关税平衡术，目标是在满足政治需求的同时，避免伤害美国消费与经济。未来市场关注焦点不是关税究竟是 10% 还是 12%， 而是关税与通膨之间的平衡。如果物价压力升高，政府仍可能扩大豁免。因此，从野村证券观点来看，川普关税并非美股终结者，而是一场市场与经济承受力的压力测试。只要政策维持可预测性，美国经济与全球供应链仍具备足够韧性。华瑞认为，投资人现在需要做的不是盲目恐慌，而是去细读那些藏在法律条款背后的豁免细节，因为获利的机会往往就藏在众人恐惧的细节里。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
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